把它架在这儿，拍你。你能蹬多久啊？发现你还挺喜欢对着 GoPro，对着镜头。你是一个喜欢自拍的猫吗？你是不是很自恋啊？啊？嘿嘿嘿。这样子。这边看，好肥哦，怎么那么肥呀？哇，毛都往我身上刮。哇塞，一摸那毛就掉，不摸你了。走啊，就蹲在这儿了。我本来都不让你进来了，我也不喂你，你嘴太刁了。开始睡觉了吗？闭眼睛了。我下楼一下，看你待会还上不上来。哦，等我上来，看你走没走。半天你都没挪位子呀、啊！天呐，你还挺有耐性啊，蹲在那儿，就对着那个镜头。走了吧，走了吧，大咪呀、啊。终于走了，回家去吧，回家去吧，回家去，把一步三回的在那边望，恋恋不舍的样子。